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2026年1月22日啊，星期四。那么今天呢，对我的这个美股投资来讲，就是美股投资的这个小视频来讲呢，是一个具有里程碑意义的日子，所以呢，我就今天录一期，并且呢，今天这个视频呢，主题呢有几个内容啊。首先呢，就是我要讲一讲我这个小的账户目前的一个投资的情况。第二点呢，就是之前有网友问我啊，希望我推荐一些有价值的投资的书，那么我也准备好了。第三呢，就是我想聊一下啊，因为那个昨天就是老川还有他的团队呢到瑞士达沃斯呢参加这个达沃斯论坛，那么想讲一讲，就是接下来对于美股啊我的一些看法啊，就是未来的走势啊。好，首先呢，先讲一讲我的这个小账户啊，因为其实从去年就是2025年一开始的时候，我就一直录视频啊，坚持讲一些关于美股的投资的视频。那么我差不多有讲过6、7个英特尔的视频，我就当时说英特尔会翻倍啊，因为那个时候英特尔差不多是在18到20美元之间。那么我连续录了好几期视频。当然了，我去年也成功的靠投资了几个翻倍的股票啊，获得了一个不错的收益。那么到了那个去年的11月呢，我当时呢已经就空下来了，我就拿一个只有2000美元的小账户去那个投资理财，主要呢是想实践看一看，比如说像什么巴菲特先生啊，或者我看到一些投资理财的书啊，有一些内容想去实践一下。那么后来呢，我又存进去过3000美元，反正前后吧，一共存了5000美元。那么到今天呢，那么已经超过了1万美元啊。从11月应该是也是差不多就现在这样的日子，11月20日左右。那么到现在应该是两个多月啊。就我的这个目前呢账户的金额呢是达到了10064啊。然后呢，我的这个过去3个月的收益呢是达到了93%啊。那个过去1个月的收益呢，应该是在30%左右啊，因为这1个月当中就是股票它也有起伏嘛啊。总的来讲呢，我还是挺高兴的啊，因为其实我在今年年初我休息了一段时间，因为我出去度假什么，那差不多有2周左右的时间，反正没有怎么录视频，也没怎么去操作。然后我还要布局，就是因为这个账户只是录视频用的嘛，我还要布局就是整个就是今年大的这个方向，对吧？那么空余的时间才能去做这个小的账户啊。那所以说，其实在这段时间也不是就是这个整个的像什么标普指数啊或者纳斯达克指数啊，并不是一个很好的时间，就这1月份开始这一段时间，对吧？所以获得这样的收益呢，其实我还是比较满意的啊。当然了，就是对这个账户呢，我并没有任何的目标，对吧？比如说，像到今年2026年年底，这个账户会变成怎么样的一个数字？其实我也很好奇，我并没有一个很明确的一个目标啊。那么肯定会有网友问我啊，有网友要问，他说你买了什么样的股票？你是怎么投资的，对吧？其实我在每一期就是我这个专题的那个内容里面，我都有讲啊。那么大家如果是就是每一个分钟都很认真的去听的话，那么你是能够听到
我当时怎么想的，我想买什么东西啊，其实我都有讲啊。所以就是如果你是认真听的话，那应该来说你也是获得了一个不错的收益的啊。当然，如果你也去，就是你正好也看中了这样的一个投资的内容，对吧？好吧，那么接下来讲一下书籍啊，书籍是很重要的。我目前呢就是主要是用这个电子书看的啊，所以我就直接把这个电子书拿过来啊，上面有一些这个我看的书。首先呢，就是这一本书啊，叫《金融怪杰》啊。这个《金融怪杰》呢，它其实叫《华尔街的顶级交易员》啊。这个作者呢是美国的，他叫那个 Jack D. 施瓦格啊。那么这本书呢，其实它主要是采访了很多个非常成功的投资人，就是投资交易员啊，有做期货的，有做外汇的，有做股票的啊，主要就是把他们每一个人的一些就是想法、思维，就是采访一下。那么我觉得呢，有一点很重要，就是大家去看的时候啊，一定要深入其中啊，就不要看个表面。很多就是其实很多去看就只是啊，像读一遍、看一遍，这样是不行的啊。就还是要就是把他所处的，就那个人所处的那个时代，他经历过的哪些投资的，就是战役啊，还有就是这个人他个人的是什么样的风格，就是要把他给再摊开来啊，就通过说这个人，你再可以查一下这个人其他的一些内容。总之呢，就是你要具体化，然后呢，你要看的每一个点，就是你要理解。如果你不理解就不行。比如说它里面会有一些专业性的一些术语，那是什么期货啊，什么东西的啊？当然我也不是特别懂期货，所以呢，就是在看的时候，我也会想办法去把它弄懂，对吧？现在那个人工智能是很发达的，什么 ChatGPT 啊，什么那个 Grok 啊，这种啊，可以就是你提出你的问题，让他去回答你。就是我认为可以看得慢一点，但是不要跳过啊。那么这一本书啊，我觉得是很推荐的啊，我觉得是很推荐的。还有呢，就是像那个这本这本叫那个《股票大作手回忆录》啊。那么这本呢，是那个专门讲 Jesse Livermore 对吧？啊，就是美国的著名的一个传奇的股票操盘手啊。它像传记、像故事、像一个小说啊，但是呢，它也有当中讲了很多就是华尔街的一些内幕啊，感觉听起来啊。那这本书呢，我是反复的去看的，因为我这个人很喜欢看武侠小说啊，所以就是我觉得这本书写的就有点像一个个人主人公他的非常具有传奇色彩的经历。那么对于像我们这种就是普通人来讲呢，看这本书呢就会有一种代入感，对吧？好像就是让你看了觉得热血沸腾，让你看了觉得有希望啊，希望自己也成为一个非常成功的一个交易员，对吧？所以这个书呢，我是强烈推荐的啊。那么看这本书呢，其实也是的，它有2个版本，其实有很多个版本啊，我只是说大的2个版本，一个呢是简体中文版的啊，就是归为一类；另外一个呢是繁体中文版的啊。繁体中文版呢，就是台湾的那个人翻译的。那么我当时是在那个就是 Amazon 上面啊，我就买了，我把简体跟繁体我都买了，然后我都看了一遍。总体来讲呢，繁体中文版呢，它的这个翻译的那种看的感觉呢，通俗度和那个通畅度要高于那个简体的这个版本啊。那么如果说你愿意花钱的，你也想到那个 Amazon 上面去买一本的，
那么我建议你可以买繁体中文版的，我觉得是比较好的啊。如果你想免费看一看的，那么像什么微信读书，对吧？那个 APP 它里面也有很多免费的这个版本啊，也还是不错的啊。那么我觉得这本书呢也是的，就有一些重点，比如说，这个人他之前他开始是在那种繁体版叫什么天空交易所，对吧？那简体中文版叫对赌行啊，反正就是他一开始是在一个对赌行里面去下注去投资，然后呢，就是又到了那个就是证券中心去投资，就证券交易所。那么为什么就是他在那个对赌行的时候，他投资是一直赚钱的，后来他跑到那个证券交易所开始就亏钱，对吧？就这个是他一个年少时候的一段经历。像这种情况呢，就如果你没有就是参与过什么 CFD 交易啊，或者那种外汇交易啊，你可能不太能理解这种对赌行的一种操作的方式。所以呢，就是要花时间把这个人所处的时代，他的那时候的交易所的一些规则啊，一些情况，就你要有代入感，你要让自己投入到里面，看看如果就是你在他的那个时刻，你会想到这么做吗？对吧？这个是很重要的一点。还有呢，就是它里面讲了一些投资的一些方式啊，比如说他怎么样去买卖股票的，有这种方式。那么我觉得有一点很重要我要说啊，就是这个书已经讲的时代是很多年以前的时代了，所以就是他的那种方式呢，在现在的这个时代肯定是不行的，对吧？就你看这本书，最主要我觉得是一种就是在那样的一个时代啊，就是在投资这个行业里面，他的这种思维，还有这个人的这种传奇性啊，还有就是一些非常传统的这种，可以说是像老千一样的那种手段，对吧？或者说就是一些金融大鳄啊，这操纵股市的这种手段啊。还有呢，就是他这里面也会提到，就是他就是同时那个时代有一些非常著名的一些人物，对吧？你要去把这些人物呢也都稍微做一些了解，那么就是你要完全掌握啊，最好就是多看几遍，到达就是你闭着眼睛也能把它背出来，就是把这个人的生平啊各方面啊，他失败在什么地方啊，你都讲得非常的通畅，就他真正的被你消化了，那我觉得呢，你就能够举一反三，或者说你就能够真正的装到你的脑子里面啊。所以这个书呢，我其实是一遍一遍在看的啊。一方面我真的很喜欢就是这种感觉啊，看这个书的感觉。第二呢，就是有很多不懂的东西，或者说有很多东西，我觉得今天看跟明天看，或者说在某些时候，就是你交易的时候，你去看，就你每个不同的心情、不同的时期去看，你会获得不同的一种收获啊。所以我觉得也是很重要的。那么还有呢，就是有一本书叫那个《聪明的投资者》啊，《聪明的投资者》。那么《聪明的投资者》这本书呢，就是这样的啊，《聪明的投资者》。那么这本书呢，它的作者叫那个本杰明啊，格雷厄姆。那么他呢是巴菲特的老师啊写的这个书，其实主要就是讲怎么样去就是投资一些非常有成长性的，或者其实他讲了一种就是价值投资的思路吧，啊，可以这样讲，我觉得也是非常好的啊，因为呃，总的来讲，投资这条路走到最后，可能还是就是价值投资，我觉得是绕不过去的一个路。就如果你没有考虑到价值投资这个方向，你最后会被自己的人性给打败啊，这个是我的看法。就算现在，比如说，我去投资，我拿这个小的账户啊，就算我今天，又从这个1万开始起步了，对吧？那我从这个1万起步，
我最后比如说到了100万，但是如果我没有最后往价值投资这个方向，那我觉得还是会失败的。就像那个前一本书的那个 Jesse Livermore 啊，股票大作手的这个人就是最终啊，就是你还是其实是在投资在理财啊，不是去赌博啊，所以这点是很重要的，很重要的啊，好吧？那么书的方面呢，我觉得就先推荐这个3本啊，大家也可以就是看完以后呢，可以跟我交流，也可以留下你们的一些疑问啊。那么接下来呢，就讲讲那个我对美国股市啊接下来的一些看法吧。其实呢，我在去年呢，我就有一些判断今年的一些想法啊。在去年我的那个大家都知道，如果是我的老的观众都知道啊，就是我的判断就是俄乌战争，对吧？是作为一个最重要的一点啊。那么到了今年呢，其实就整个世界呢又有一个新的变化，尤其是这个老川现在来那个这个达沃斯论坛啊，其实总的来讲，他的价值观就是让美国再次伟大。那么让美国再次伟大，就是最重要的一点是什么呢？就是全球化，他觉得美国没有受益啊，反而他认为是损失了。然后他觉得最大的受益者呢是中国，对吧？所以就是他要退出全球化啊，重新就是让美国再次伟大。那么欧洲呢，就是在这样的一个他的这种思维里面呢，可能就变成了一种负担，对吧？就是说不是盟友了，对吧？因为欧洲，比如说我们过去啊，美欧是同盟，对吧？是盟友，但是呢，在就是说他的这种价值体系里面，他觉得就是说它变成了负担啊，它不是盟友，因为他必须就是要集中精力，先让美国啊再次强大起来，或者说他觉得就是中国对他的竞争，对他的威胁很大，那么他觉得他要就是远远的超过中国，那么这样呢，他觉得就是我没有能力啊再给欧洲输血，对吧？因为从道义上来讲，从过去的同盟的逻辑上来讲，从二战以后的那个逻辑来讲的话，那么美欧同盟，对吧？就美国还执行了什么计划，让欧洲经济复苏啊，什么各个方面的。那么去年呢，我的看法是，我觉得他呢，主要是要希望他的这些执行的让美国再次伟大的一些东西呢，让那个欧洲这边呢，能够接受啊。当然，这种接受就是说他要去宣传他的这种观念，对吧？但今年像这个达沃斯论坛这一次呢，我就觉得，有很多新的变化，比如说像那个法国的总统马克龙说，让中国来就参与欧洲更多的投资啊。那么那个从老川的这个现在的这种形式呢，他就觉得好像他要极限施压啊，他要把这种就是完全的他这种向右的这种思维啊，把它就是让欧洲的，比如说像德国的什么右翼党派啊，还有就是反正其他的，像意大利，我觉得已经完全的，已经完全的那个能够接受他的想法，并且跟他的同步的啊，包括像日本，对吧？所以就是我觉得现在的这种模式呢，就是他想就是完全的把这种想法让欧洲啊复制，并不是简单的说他要推广让大家认同啊，就是第一个以前就是可能是我要讲一下新的玩法、新的规则，你们要同意啊。现在就是他已经不是说你们同不同意的问题，就是你们现在就是你必须要这样做，你不这样做，我开始就要针对你了，对吧？比如说像那个什么格陵兰岛啊，或者其他的一些问题，那么这个呢就很不一样了啊。
我觉得俄乌战争这个问题呢，很有可能，会有两种非常极端的一种方向，一个就是很快的，就是比原来更快的就解决了。那如果它现在的这种形式啊，如果就尤其是俄罗斯那边，对吧？如果觉得啊，好像没有特别针对它，那么它会可能这个事情就会很快的就谈成。第二种可能呢，就是很可怕的一种可能，就是欧洲现有的这些嗯依然就是掌握着实力的啊这些政治家，对吧？他就是完全跟这个老川这边是不合作的啊。那么就会像加拿大的那个总理一样，他就完全比如说什么开放中国汽车啊，或者什么和中国合作，然后避开美国。如果欧洲现在目前有这样的一种苗头啊，他比如说什么挪威还是什么要抛售那个美债啊，还有就是针对美国的一些产品，什么贸易协定啊、税收啊，对吧？还有就是包括那个，就是像针对美国的7大科技公司啊，像什么谷歌啊、亚马逊啊，对吧？苹果啊这种，对你进行就是说白了就不让你在这边好好做生意吧，是吧？这就让你难受，是吧？那么这种其实操作呢，当然就是对欧洲来讲也不是好事情，对吧？对这些公司也是的。那这些公司的市值，本来我以前也说过，这些公司目前已经把未来几年的一些估值都给放大了。那现在如果一旦就是老川和欧洲这边火药味越来越重的话，那么欧洲这边如果真的对美国的这些什么 X 啊、什么亚马逊啊、谷歌啊这种进行一个就是制裁也好，什么也好，那这些公司的股价肯定会引来就是美股整个的大盘，对吧？会有很大的一个震荡，对吧？我不说那个剧烈下跌，对吧？什么？因为老川的他的这种模式呢，很多人觉得啊，他一会儿跳票了，一会儿今天说好了，明天又反悔了。其实就是他的谈判风格就是这样，他就是不停的跟人家去施压然后看你好像要施压到不行了，然后呢，他又反悔了，因为他皮很厚，我觉得这个人就他反正不是那么感觉像有尊严或者把面子看得特别重的一个就是政治家，对吧？那所以就是这个方面呢，是一个非常潜在的一个风险我觉得对未来的美股也是的，就会有可能会有大幅的这种震荡。那么这种情况呢，就会导致什么？就像大家看到黄金不停的就是在创新高，对吧？为什么呢？因为就是呃，大家投资的这种方向就变得有点不太敢，就是去投资美国因为原来美元肯定是唯一的，就是最厉害的避险的东西，对吧？那么一旦就是像过去什么 COVID-19 这种什么新冠疫情，那美元就暴涨，对吧？就大家都把钱去投资美元了什么的。那这个时代现在过去了未来有很多很多不确定的东西，所以呢，我觉得今年的美股呢，应该来说不太会像往年那样就是有一个剧烈的这种上涨我说的这个就是说，往年可能你把钱就买什么美股七巨头，或者买几个那种呃大的公司对吧？就知名的公司，你就放在那儿，然后随着大盘涨，它就涨。现在我们看到的是什么？就是它涨它也给你
拉个几点，它跌起来也给你跌个几点，就好像它的这个上下的这种振幅是很大的。这种情况其实投资者是很难赚到钱的啊，很难赚到钱的。我觉得老川他有他自己的框架啊，当然了，就是从这个俄乌的角度来讲，如果这个战役就结束了，那么肯定是有一波上涨的，这个不用说啊。然后就是如果黄金，我们要严密的去关注黄金啊，黄金如果就是它崩盘了，那么美股一定也会好起来。如果黄金还是这样，哪怕它就维持到现在这样的情况，它不崩盘，那今年这个美股就是还是我觉得不会像去年那样，甚至就是有可能会有大幅度的回落啊，并且呢，就是我觉得老川呢，他有他自己的一些新的他的一些想扶持的一些行业，对吧？比如他改了很多规则，他说让什么药价要便宜80%，对吧？那医药企业就就很惨啊。还有就比如说什么房地产啊这个东西，反正就是他有很多一套他新的规则，比如他修改了什么信用卡的一些利息啊，反正就是说他有他的想去做的一些产业啊，就是并不是在他第一任期的那个时候那个市场。就那个市场和现在的市场是完全不同的啊，并且呢，我觉得就是说，呃，有这种全球化的公司来讲，都不是有利的事情。就比如像 Amazon 这种啊，当然 Amazon 算是全球化公司非常杰出的那种。我的意思就是说，如果欧洲跟美国这边产生了贸易上的碰撞的话，那么这种本来可以就是对未来的憧憬有更好的，对吧？这个欧洲市场啊，美国市场做好了，那扩大到欧洲市场会做得更好的这种公司，那么未来它的这种增长呢，就很有风险啊，并且呢，就是现在也只是第二年，对吧？就老川执政的第二年啊，接下来还有很多很多新的东西啊，包括像什么美联储啊，美联储老川说他要选一个人，对吧？他的目标人群，他说要跟以前的那个格林斯潘一样啊。那么格林斯潘的风格是什么？格林斯潘的风格就是他是要救市的啊，就他跟现在的不一样。现在鲍威尔就是属于那种呃冷静的旁观者，对吧？那么格林斯潘呢，他的风格就是如果发生了市场灾难，那我要进来调控，我要进来救市啊。如果没有呢，就是市场是正常的、健康的呢，就如果这个市场是正常的情况下呢，它就要猛烈的加火啊，要把资产都给做大，它允许有很大的泡沫啊。但是呢，对于像黄金啊，就是白银啊这种东西，像格林斯潘，它是坚持以美元为主的，它不允许就是其他这些东西抢占美元的风头啊。所以说，如果就是格林斯潘这样的人物能够再次出现的话，就像老川的他的理想化的话，那么对于黄金啊这些东西来讲是非常可怕的。但是呢，就是这是他的理想，就是老川的想法。那么就未来不一定完全能够按照他的想法去变化的，对吧？就说如果能够按照他的想法去变化，那么就是确定性，就市场就是有一定的确定性，我们就可以按照刚才的那些思路去衍生开，去怎么样去做。但如果说就就怕他想要做的东西又做不出来，然后呢，这个市场就会进入一个非常乱啊，非常就无序的，对吧？所以我觉得就是说，在今年2026年啊，那么还是呃，就是不要有这种满仓，然后或者说杠杆，或者说呃，还是要尽量就是要做短暂的、做波段型的这种操作啊，是比较好的啊，好吧？那么这个就是今天我的分享，大家如果有什么想法呢，也可以和我互动，谢谢。